有人踩了大姐的尾巴，刺激到大姐了。让大姐压抑了多年的怨恨再次爆发，才要清空她父母房间的东西。还有一点呢，就是大姐并不知道她父母密码门的密码，连她都不知道。母亲说她偏向着大姐，很多事情都不让她知道的。那宁云初也没有瞒着弟弟，将宁思琪提前出狱，大清早进来的事情都告诉了弟弟。宁天磊听后叹口气，原来是他那个闯祸精搅屎棍的二姐出来了，那他们宁家怕是又要开始闹腾了。他就对大姐说道，大姐把我爸妈房里的东西搬到我房里去就行，二姐房里的东西通知她自己过来搬，把二姐的房间也清理出来。房子既然是大姐的，大姐不想让二姐住就不让二姐住，宁天磊无法帮二姐求情。那二姐以前是怎么样折磨大姐的，他比谁都清楚。那二姐进去改造了那么长时间来，并没有真正改造好，表现得好，提前出来那是为了提前出来装的吧。还有二姐要打官司分家产时，跟我说一声，不能让她分太多，她这个人守不住的，再多的家产到她手里都会被她败光。花钱没有个数，又什么都不懂，就知道发脾气乱花钱。宁天磊觉得宁家交给大姐，他可以安心的读，要是落到了二姐手里，他就恨不得连夜跑回家阻止着二姐呢。他对两个姐姐都很了解，二姐绝对是个败家精，也是父母纵容的宠坏了。不能分给我二姐，我请个假回去一趟，然后去探监见见我爸妈，让他们将他们的名下的财产由我继承，我保证我二姐的基本生活吧。宁天磊想到了由他继承父母的家产，然后他保障二姐的基本生活，是基本生活让他不会饿着，有地方住而已，就不会给二姐败家的机会。他是父母唯一的儿子啊，父母对他是不如对二姐那般疼，却不止一次说过他是男孩子，以后是要撑门户的，家里的家产都是由他这个儿子来继承的，二姐出嫁就给一大嫁妆可以了。当然了，这些话父母并没有当着二姐的面说，怕二姐知道了会闹翻天。二姐总觉得父母最疼的是他，宁家的一切就该是他的。二姐总说他是男孩子，要顶天立地，培养好，让他自力更生，自己创业才是本事，不能啃老。宁云初默了默后说道，天磊，你要是拿到了你父母的家产，你二姐会天天闹你，闹得发头晕的。你可得做好心理准备。那他是什么脾性的人，你也是知道的，他什么事都能做得出来，并不会因为你是他同父同母的亲弟弟，就对你手下留情的。宁天磊笑道，我爸妈要是信得过我，交给我了，我再转让给大姐，交到大姐的手里，他找我闹也没用，他找大姐闹那是自讨苦吃。总之我们宁家的家产不能让我二姐败了，还有我们的两个大姑姑，他们肯定会哄着我二姐，把我二姐的血都吸光的。他那个人不经哄，被人哄一哄，什么都会掏给别人。宁天磊这样做，就也只是想守住他们宁家的家产。父母都还活着，唯一让父母将名下的财产都转到他的名下，他再转到大姐这里，大姐的为人，他信得过，不是大姐的东西，大姐不会贪他的。现在的大姐也不需要贪他的，姐夫家里那么多钱，大姐是占家二少奶奶，还瞧不起他能拿到的那点家产呢。大姐，那我爸妈名下的合法财产还有多少？宁天磊想到了父母之前做的生意，有些是违法的，被查封了，违法所得的收入也被没收的了，那他能继承的是父母合法所得。宁云初答道，他们违法的生意以及所有收益都被查封没收的了。宁氏企业并没有违法，还好你爸听劝，没有让宁氏企业碰了违法的生意，这宁氏是干干净净的。
宁氏企业的股份，我爸占了大头，是爷爷奶奶分给我爸大部分。我爸本身也占有股，所以他的股份占了大半，余下的是你爸的和其他几位小股东的。按现在宁氏的股份价来算，再加上他名下的几处房产，一起算的话，估计刚好过亿吧。宁总被重判，不仅是20几年前联合妻子害死了亲弟弟，那还有就是经济犯罪，所以被重判啊。宁天磊又问，没出事之前，那您家的所有家产有多少啊？10亿出头。宁天磊心里便有数了，他说道：大姐就按我说的去做，我现在就去请假，坐飞机回去找我爸妈，就让他们将名下的财产转到我名下，不能直接说转给大姐，父母现在怕是恨毒了大姐的。转给他吧，父母100个愿意，毕竟父母一直都说，赚再多的钱以后都是留给他的，只要父母的财产转到他名下，他想怎么安排就是他的事了。为了守住宁家的家产，不让自家二姐败光，不被2位大姑姑算计去，宁天磊决定就这样做。宁云初抿了抿嘴后说道：你已经成年，你决定就好，还有你也成年了，有空的时候就到公司里实习，磨练磨练。我们宁氏在你上大学的城市里有间工厂，生意不太好啊，你敢接受挑战的话，大姐就交给你去打理，你可以边上学边打理工厂里的事，能够让那间工厂起死回生，就证明你有本事守得住你家的家产。宁天磊大胆地接受了大姐给他的挑战，不过他不喜欢大姐把姐弟俩说成了2家人。他说道：大姐，我们是一家人，都是宁家的人，都是同一个爷爷奶奶的，咱们宁家的家产也是曾祖和爷爷2辈人挣到的，经过了祖父辈3代人经营，才有今天这样的规模。我们要共同守护我们宁家的一切。爷爷奶奶分家产，大头的都分给了二叔。宁天磊不想去问原因，他想肯定有老人家的用意。虽说宁家有如今的家底，他亲爸也是功不可没的，但是没有原来的底子，他爸也无法将宁氏发展成为今天这样的规模。他爸还干了违法的事，虽说违法的生意都被查封了，涉及到的金额不算特别大，却也因此影响了宁氏的名声，导致宁氏的股份价值下滑，生意也下滑，宁氏的财产才会大缩水。如今大姐接管了宁氏，在大姐和莫大哥力挽狂澜之下，宁氏才算度过了难关。大姐没有跟他说过这些，是莫大哥还有姐夫告诉他的，他才知道在大姐云淡风轻的语气背后藏着多少的心酸。大姐替父报仇，将他的父母都送进去的，那也是他父母犯罪了。他是很难接受大姐的大义灭亲，却也理解大姐。宁家尽在大姐掌控之下，但大姐也说过，属于他的，他一分不让；不属于他的，他一分不贪。该给他的，大姐都会给他。那至于二姐嘛，那是他和二姐的官司了，大姐只会把他父母的交给他。他父母一共就他和二姐2个孩子，那自然就是他和二姐的官司了。大姐，我先去上课了，上完课就请假回去我们再慢慢谈。你去上课吧。姐弟俩结束了通话后，宁云初便按照弟弟的请求，将他父母房里的东西搬到他的房里去。宁思琪房里的东西，哪天他心情好了，再通知宁思琪过来搬走。那从今往后，他和宁思琪就是2家人。大小姐，战二少爷来了。宁云初嗯了一声，拿着他的手机，还回房里拿了户口本，便下了楼。清理的事情，管家会安排的妥妥当当的，不用他操心。他下到1楼的时候，战一晨恰好从外面进来。云初，你没事吧？战一晨大步走过来，边走边关心地问道。宁云初就笑了笑，我能有什么事？这满屋子里都是我和你的人，又不是以前的我，还能由着他们折磨。战一晨上下打量过他的神情，
确定他真的没什么事，才放下心来。不是跟你说了不用过来吗？还来了。哇，不用上班。战逸晨牵着他的手走到沙发前坐下来，说道：我还是不放心，就过来。没事，公司里还有苏南呢，大哥也在家里，真有什么事，苏南会找大哥的。虽说大哥还在休婚假，遇到重要的事情他们解决不了的，还不是要让大哥结束婚假回公司上班。你拿着户口本做什么？战逸晨坐下后才到未婚妻手里捏着户口本。宁云初着他，很认真地问他：逸晨，你娶我会不会后悔？我并非你想象中的那么良善，我也有心狠的一面。你若是后悔，我们可以解除婚约；若是不后悔，我们现在就去民政局领结婚证。战逸晨伸手就轻弹一下他的额头。你把我战逸晨当成什么人了？我知道你的性格，也了解你们家的恩恩怨怨。你若是过于良善，像圣母一样，不管别人做过多少伤害你的事，就你都能原谅，这样子的宁云初反而不是我要的。我不后悔，这辈子都不会后悔的。他相信自己的眼光，也相信奶奶。跟他相处了那么长时间，他的人品、行事作风，他也了解清楚。结婚证一领就是一辈子，不会离婚的，你可得考虑清楚。像你这么优秀的男人，说不定以后会遇到比我更好、更适合你的女人。到那个时候，你跟我说娶我是因为你奶奶选中了我，而你后面遇到的女人才是你的真，我可不会成全你的哦。战逸晨又轻点一下他的翘鼻子，说道：你没听外面的人是怎么评价我战家男儿的吗？都是痴情人。我战家的家规是，娶妻之后就要忠于家庭，忠于婚姻一辈子，不许出轨，不许离婚。如若违反了家规，逐出家门，以后与战家无关了。还有，我娶你不是因为我奶奶选中了你，而是我上了你，你才会娶你。不我奶奶逼我也没有用。战逸晨掏出手机打电话。你打电话给谁？宁云初问了一句，以为他要打电话给奶奶呢。我没有随身带着户口本，咱们要去领结婚证，我打电话给我妈，让我妈给我送户口本过来，赶在中午人家下班之前，我们去民政局办理结婚手续了。领了结婚证，他们就是合法夫妻了。战逸晨不敢让宁云初知道他有多着急的想娶她，让她成为他名正言顺的妻子。当初是他说要治好了眼睛就能到他了才结婚，那他就一直等到他的眼睛能重见光明了。如今他的视力是还没有恢复正常的视力，却是能清眼前的东西的了。他正在想着呢，该怎么开口向他提出领结婚证的事，就没想到他会主动提出去领证。瞧，这就是他们夫妻的默契。那他想着领证的事，他就提出来了。宁云初笑道：也可以下午或者明天的，不着急。你不着急，我着急，我急得很。我想有老婆陪着我共度漫漫长夜，可不想那晚晚抱着枕头度过长夜漫漫。他的脸很快就染上了红云。领了结婚证就是合法的夫妻了，婚礼的事也要着手安排。那最重要的是他要尽到一个妻子的义务。那两个人就算订了婚，也没有越过雷池半步，顶多就是搂搂抱抱，亲亲小嘴儿。小姑姑跟他说，战逸晨对他是真心着他，就特别尊重他。未到领证结婚的那一天，战逸晨都不会越过雷池，老是叮嘱他要对战逸晨好一点。那小姑姑嫌他不够热情，总是一副淡淡的样子。现在宁云初算是体会到海彤吐槽姐姐的心情了。海玲就总是叮嘱着妹妹要对战印好一点，好像海彤经常欺负战印，对战印不好似的。有时候闹了小矛盾，战印就回娘家告状的。海彤私底下向他吐槽，说没见过像战印这么回娘家告状的男人。说战印走了他的路，让他无路可走。当时宁云初还笑海彤呢，
现在他小姑姑也是这样说他的，他笑海童笑得太放肆了，所以轮到他，他终究和海童一样，就会活成让人羡慕嫉妒恨的对象。云初，请给我一点时间啊，我马上打电话给我妈。战逸晨在未婚妻的脸上亲了亲，然后赶紧打电话给母亲大人。二太太这好一会儿才接听他的电话，妈，你有空吗？二太太嗯着，刚起来呢，今天也没啥事，有空呀。怎么了？需要妈帮忙？儿子长大后呢，已经很少有事需要父母帮忙的了。不被孩子需要的感受，二太太提前就尝到。我和云初计划中午之前去民政局领结婚证，我没有带着户口本，你或者我爸，方便现在送户口本过来给我吗？或者让谁帮我送一下都行。我想着跑回去来来回回的，就要拖到下午才能办手续，我不想拖到下午。要不是没有带着户口本，战逸晨恨不得现在就带着。宁云初去民政局办理结婚手续呢，那在真正上宁云初后，他就盼着能领证结婚的了。只是那时候宁云初的眼睛还不见，面对着优秀的他有点自卑，犹犹豫豫的，连接受他的感情就都考虑了很长时间才敢接受。能够订婚还是他跑了好几次风尘山庄，只为了请程医生帮他治眼睛。他知道后才鼓起勇气，愿意与他共度余生，所以先订的婚。他始终希望能够真正到他才结婚。他说他想知道自己嫁的男人长什么样。听着战逸晨对未来婆婆说的话，宁云初的脸再度染上了红云。她那么猴急，二太太一听到是这种好事，当即来了精神，笑眯眯的道：有空，有空，妈有空的很，妈马上就给你送过去。你现在是在宁家还是在公司里？在宁家，我上午没有回公司。好，妈现在就给你送过去。钻戒需要吗？战逸晨说道：需要的，还是妈想的周到，我都开心的忘了钻戒的事。我早就订好了永恒钻戒，放在我房间里的保险柜里。保险柜的密码呢，被我改成了云初的生日。行，那先不聊了，妈去拿户口本还有钻戒，我直接送到民政局去，你们在民政局门口等我就行。二太太觉得从家里出发到宁家别墅距离更远一点，直接去民政局反而近一点，便让儿子带着儿媳妇去民政局门口等着。也可以，战逸晨没有意见。母子俩结束了通话后啊，战逸晨偏头着心上人，眼神温柔的都可以滴出水来，说话也特别的温柔，说道：云初，我让妈给我送户口本过来。他直接送到民政局门口。我们等会儿就去民政局，在那里等我妈。还有钻戒。宁云初点头应着，你安排就好，我都听你的。战逸晨一把搂住他，温柔地说道：今天你听我的，今天之后我都听你的。那在咱们小家里你说了算。还有件事得辛苦你的哈。什么事？云初在他怀里仰起头，好奇地啄他，猜测是什么事要辛苦他的。领了证后，我们是夫妻，家里总要有个人当家的，你当家，你说了算，我上交财政大权，以后我的收入以及名下的财产都交给你打理，你想怎么花就怎么花，不用帮我省钱的。宁云初，这还真是一件甜蜜又有点辛苦的事呀，过几年再说吧，现在我也忙呀。宁思琪还要跟我打官司分家产，虽然我不怕他，却也费点时间去应付他。他还会胡搅蛮缠的，总要婚姻几年后才能熟悉一切呀。战逸晨笑着，行，那就是经济大权上交给你，我名下那些小公司的管理不用你打理的，你只管钱就行。行，我帮你管钱吧。宁云初没有再推脱，他就是帮他管着银行卡而已，不会限制他花钱，那他也不用花他的钱。战逸晨在他的脸上亲了亲，然后啄他笑。月月是喜欢呀，
你老是啄我笑做什么呀？开心，云初，我好开心，忍不住就想笑呀。说着，他又笑了起来。宁云初被他逗笑，两个人卿卿我我好一会儿后，了时间，估算着母亲应该快到了。战义臣便对未婚妻说道：“云初，我妈应该快到了，我们也出发吧。等我们到了民政局，我妈就到的了。她还要去花店买一束玫瑰花。”云初是突然提出领证结婚，他没有准备好，不过现在补上也来得及，鲜花、钻戒一样都不会少。哇，这是他要珍视一辈子的女人，自是不能委屈了她。好，宁云初在他起身朝他伸出手时，他放心地将自己的手放到了他的大掌里，由他拉着他起来，两个人手牵着手往外走。执子之手，与之偕老，往后余生，相濡以沫。希望他和战义臣能够白头到老，一辈子恩恩的，像公婆那样，几十年婚姻都甜得如同初恋，着实让他们这些小辈羡慕。宁云初没有坐他的车子出门，选择和战义臣同坐一辆车，战义臣开车，他没有驾驶证，因为他10岁的时候就失去了光明，无法考驾照。家里的司机是战义臣安排给他的一名保镖，既能保护他，也能给他当司机。20分钟后呢，民政局门口，二太太比儿子还早2分钟到达民政局门口。到儿子的车子过来了，二太太笑着下车。那战义臣的老爸战立民也跟着过来。那妻子下车时，他也跟着下车。战义臣就缓缓地停下了车。宁云初视力还不算好，等公婆进前了，他才清楚，为了给战义臣送户口本，公婆都来了。他忽然有点不好意思了，因为是他突然提出先领结婚证的，让战义臣没有提前准备好，还需要公婆给他送户口本。宁云初抱着花束下车，花束是路过花店时，战义臣下车给他买的一大束的玫瑰花束，漂亮、鲜艳夺目。他向来喜欢花草，所以才会开了一家花店。爸妈，对不起，是我临时起意，累得你们跑一趟。宁云初下车就向公婆道歉，二太太就笑着拉住他一只手：“云初，你这临时起意可是我们一家人盼着的，怎么会怪你？我们开心得很，妈很乐意为你们跑这一趟的呀。”战立民也笑道：“是呀，这是好事，天大的好事，我们开心得很。时间不早了，义臣，你快带云初进去办手续，等会儿工作人员就要下班了。”在父母的催促下，战义臣牵着宁云初的手，接过了母亲递过来的户口本以及他早就定做好的钻戒，就与宁云初一起进了民政局。二太太夫妻俩并没有离开，而是在外面等着两个人出来。战立民偏头对妻子说道：“这让我想起了32年前，我们来这里领证的时候，仿佛还是昨天才发生的事。转眼间，咱们的长子也走进了这里。时间过得真快啊，我们也要老了。”他拉起了妻子的手：“我说过的，与你白头到老的。”二太太也是动情的道：“是呀，时间过得真快。我总觉得我才18岁，可是我的儿子都30了。我们也真的老了，想不认老都不行呀。你一点都不老，在我眼里，你就是观音菩萨，年年18。”二太太保养得极好，和战义臣站在一起，别人会以为是姐弟俩。战立民虽然也保养得不错，由于他以前帮着打理家族的生意，工作特别忙，操心的事情也多，两宗也有白发。退休后呢，在妻子的一再要求下，他去才染了回了黑发。那饶是如此，他和妻子站在一起，还是显得他比妻子大了10岁似的。事实上，他们只相差了1岁。二太太被丈夫的夸赞逗笑：“我也想年年18岁呢，可惜不能。我保养的再好，还是会渐渐老去啊。我陪着你一起变老，不用怕，我比你更老。”二太太笑：“我不怕，只要你在我的身边，天塌下来我都不怕。”当年嫁他，他对他说过这样的话。
几十年过去了，他说过的话还在他的耳边回荡着，他也说到做到。今天他们的长子领证结婚了，希望小夫妻俩也能像他们这样幸福一辈子。战逸晨和宁云初领到了结婚证，从民政局里走出来，便看到了父母相依相偎的温馨画面。小夫妻俩不由自主地停下来，看着那对相爱了30几年的老夫妻。云初，我们也会像我爸妈一样，白头到老，恩爱如初的。宁云初微笑着点头。我最羡慕你们家长辈的爱情、婚姻，他们也给我们做好了榜样，我们好好学习。她面对着新鲜出炉的丈夫，微笑着朝战逸晨伸出右手，微笑地说道：逸晨，余生请多多指教，也请你余生请多多指教。战逸晨与他握了手，便把他搂入了怀里，低头寻着他的红唇。一吻之后，夫妻俩额抵着额，彼此的眼神里都装满了深情。片刻，战逸晨才与他十指紧扣走出去，走向了父母。爸妈，战逸晨叫了父母一声，那宁云初也跟着叫了一声爸妈。二太太笑容灿烂，她迎着儿子儿媳妇，随即从她的包里拿出了2个大红封，分别递给了儿子儿媳，笑道：这是妈给你们俩的红包，祝你们领证快乐，新婚愉快。当爸的也给了2个大红封，里面装的都是一张银行卡，银行卡里有多少钱，宁云初暂时不知道。他接过了公婆给的红包，道谢：走，我们去吃饭吧。妈打电话到管城大酒店订好了雅间，咱们去那里吃饭庆祝一下。妈也请了大家一起到酒店吃饭。奶奶知道你们俩今天领了结婚证，开心得很。云初，妈刚才也打电话给你小姑姑了，跟你小姑姑说了你和逸晨领结婚证的事，请你小姑姑过来，我们商量一下你和逸晨办婚礼的事。现在离过年还有几个月的时间，争取在年前把婚礼办了。二太太好速度啊，这边2个小的一领证，那边她就跟宁小姑姑约好，商量小夫妻俩的婚礼事宜了哈。宁云初的继父以及亲妈虽然还在，但他们在监狱里，加上宁云初对他们心怀恨意，婚礼事宜不会与他们商量，故而二太太呢便请宁小姑姑过来了。不过呢，宁太太终究是宁云初的亲妈，二太太还是征求着儿媳妇的意思。云初，你妈那里你要不要跟她说一声？未必能从宁太太那里得到祝福，就是知会一声。宁云初想了想后说道：我和逸晨一起去看看她，跟她说一声吧。我和逸晨的婚礼诸事，爸妈跟我小姑姑商量就行。宁家那么多人，只有我小姑姑才是真心为我好的。弟弟也好，但是弟弟还年轻，不懂这些。好，二太太笑着，你小姑姑知道你们领了结婚证也是很开心，她就说下午就过来。宁云初和战逸晨订了婚后，有战家给她当靠山，眼睛也在好转。宁小姑姑很放心地将这个可怜又幸运的侄女交给战逸晨照顾，她家里事情也多，回娘家的次数呢就少了点。不过经常和宁云初姐弟通电话，在云初的心里，这个小姑姑早就取代了她母亲的位置，她在亲妈那里得不到的母爱，在小姑姑这里感受到了母爱一般的关怀。你和逸晨什么时候去探监啊？下午吧，看完他回来，我小姑姑也到了。二太太点头，我们先过去吃饭，别饿着。说着，她想挽上儿媳妇的手臂，碰触到儿媳妇后又缩回了手，停下来，笑着对儿子说道：今天你们俩刚领的结婚证，妈不跟你抢云初。战逸晨笑着对新婚妻子说道：老婆，我有点慌了，感觉我妈随时会把你抢走呀。爸，你可得帮着你儿子，管好你的老婆，别让你老婆老是霸占着我的老婆哈。逸晨，宁云初红着脸轻拍了他的手臂一下，一家4口都笑，笑着离开民政局，前往管城大酒店吃饭。
战义臣在开车之前，还不忘拍了2本结婚证，然后发到了朋友圈去官宣已婚仪式。从今天开始，他是宁云初的丈夫，他是他的老婆了。宁云初也大大方方的在自己的朋友圈里发了已婚的消息，那很快就收到了一大堆的点赞。远在江城的战浩宇也看到了自家二哥发的朋友圈，看到二哥和二嫂领到了结婚证，战浩宇那个羡慕呀，他坐不住了，当即就走出了自己位于酒店的办公室，离开了酒店，开车前往乔氏集团。此时的乔涵呢，刚谈完一桩生意，他起身伸手与客户握着手，温沉的道：“张总，合作愉快。”张总笑着：“合作愉快。”乔涵礼貌地道：“已到了饭点，我请张总吃饭。”“谢谢乔总，我这一次过来行程很紧张，实在挤不出时间，我得赶飞机了，那午餐只能在飞机上解决。下次吧，下次过来我请乔总吃饭吧。”乔涵理解地道：“张总过来，肯定是我请张总吃饭的，怎么能让张总请我呢？那下次张总过来，一定要给我请你吃饭的机会啊！”“一定一定。”张总笑着应了声。乔涵看了弟弟一眼，乔轩会议，起身去拿来了早就给张总准备的江城特产。“张总，这是我们为你准备的一点江城特产，不是什么贵重的东西，就是咱们江城的特产，让张总尝尝鲜的。”张总客气地推辞了一番，最后才笑着接过了礼品。“乔总太客气了。”与乔涵谈生意虽说不好拿下乔氏集团的单子，但乔涵待人接物确实让人挑不出毛病来。别看他这个人严肃峻冷，但凡与他谈过生意的人都夸他的好，就是这么好的一个青年才俊，竟然是同性恋，着实让很多想和乔家结亲的老总们大失所望。乔涵不是同性恋的话，他们都想给自己的女儿和乔涵牵红线。乔涵姐弟俩以及几个高层一起送着张总和他的人走出了总裁办公室，直送出到办公大厦，目送着张总一行人坐上了提前安排好的车辆，前往江城的国际机场。张总确实是行程匆匆，没有时间去广元酒店吃饭。张总坐着的车辆在乔氏集团大门口和战浩宇的那辆迈巴赫迎面相遇。张总不认得战浩宇的车辆，也不认识战浩宇，只听闻过战家三少爷这个人，还是传出了战浩宇和乔涵同性恋的绯闻后，张总才关注到这位战家三少爷。可以说战浩宇是一恋而闻名，很多人平时对他关注不够的人，都是因为他追求乔氏集团当家总裁而开始关注他。战浩宇的车子避让了一下张总的车，等张总的车开出来了，他才开车进乔氏集团。张总还扭头看了看那是谁的车子，由于张总是外地过来的，他此刻坐的车子是请来的，司机是江城人。听到张总的话，司机边开着车边答道：“那是战家三少爷的车子呀。”现在江城人都知道战三少爷和乔大少爷常用的车辆一样，都是迈巴赫，车牌号码就最后面那个数字不一样，很好认出来的。张总恍然哦了一声，说道：“原来是战家三少爷的车子呀，战三少爷还真的天天跑到乔氏集团纠缠乔总呀，我以为那是谣言呢。”“这可不是谣言，是事实。乔大少爷在我们江城是最年轻最优秀的大公司总裁了，他俊美的外表不知道吸引了多少女孩子，他是江城年轻女性的梦中情郎，没想到那么多女孩子都追不到的乔少，居然被一个男人追到了。不过从外表看，战三少爷和乔少还真的挺般配的，要是他们中有一个人是女人，那真是天设地造的一对儿呀。可惜是两个大男人，太可惜了。两个人的相恋，不知道打了多少女孩子的脸呢。江城的那些名门千金对战浩宇也是恨得牙痒痒的，他们竟然输给了战浩宇这个男人啊！他们俩确定了恋爱关系啊？张总八卦地问道。
我听说战三少还在追求着乔总的，是不是战三少的一厢情愿？实际上乔总是个正常的男人，不正常的是战三少。司机答道：这个我就不知道了，我只是个司机，知道的都是江城人都知道的，真正怎么样，谁知道？乔总为人冷漠，虽然和很多老总都有来往，但又没有真正的知己好友，还真没有人能探知他内心的想法呢。不过听说乔少对战三少爷越来越包容，而且战三少爷还为了乔少穿过女装，扮过女人，他们俩可能还真是战三少不正常吧。乔少应该喜欢的是女人，否则战三少爷也不会为了他穿女装扮女人。战浩宇穿着女装招摇过市，还跑到乔氏集团，看到的人很多，不可能人人都帮他保密的。有人说出去就一传十，十传百，很快就传遍了江城。张总听说管城的这战家家风向来极好，战三少爷歪成这样了，战家长辈竟然也不管一管。长辈开明是好事，但这也太开明了吧。儿孙喜欢男人，他们竟然也不想扳正过来，还默许了。但凡长辈管一管，战三少爷也不会这样放肆呀。好好的一个大男人，却是个同性恋。若是我的儿子，我能被他气死。张总的下属也锄禾着他的话，就连司机也是和他们一样的观点。同性恋很多人都很难接受的。战浩宇不知道就这样迎面而过，也会引来陌生人的议论。不过他无所谓吧。还有一种就众人皆醉我独醒的优越感呢。刚开始追求乔涵时，那还是惊涛骇浪，现在时间长了，大家都习惯了他和乔涵的事，反正不管别人怎么说，他知道自己是个正常男人就可以了。乔涵看到了战浩宇的车辆驶进自家公司，便停了下来，对众人说道：下班了，你们也去吃饭吧。战浩宇那辆迈巴赫径直开到了办公大厦门口停下来，众人一见便知道怎么回事，各自散去，只有乔轩还留在姐姐的身边。看到战浩宇又抱着一大束鲜花下车，乔轩说道：哥，每次看到他时，他都给你买了一大束的玫瑰花。哇，感觉真是浪漫呀。乔涵横了弟弟一眼，低冷的道：这样的浪漫给你享受吧。乔轩低低的笑，我跟战浩宇说过的，让他来追求我，我不介意和他来一场同性恋的恋情的，但是人家瞧不上我呀，我有什么办法？